大家喜欢跳猪，很大一部分原因是因为它有萌萌的大眼睛。看它的眼睛分布形式啊，这只是婚猪属的跳猪，这只很大概率是马来婚猪的公猪。如果是母猪的话，它的屁股要更宽一些。好，我们来欣赏一下它的大眼睛，看它在看着我蹬的这个方向。我用灯光来引诱它抬头看这个灯，你看，还够起来一点，是不是呆萌又可爱？这个时候一定要来一段音乐。这眼睛不但水汪汪的，而且还很清澈。它的头除了用来装眼睛，可能就再也装不下别的东西了。